各位今天也好好做人了吗？好 ，OK， 那就这样。你现在马上可以讲吗？可以啊。那我就直接问你哦。哦，好，好紧张哦，靠背。干嘛突然？好啦。你去那么多地方，然后朋友问你说去哪里比较好玩，你怎么跟他们讲？看你想玩什么。我也是这样回人家。对啊，看你想玩什么啊。看你想玩什么，对吧？对。那你怎么解释这句话？我说你想要去 shopping， 还是想要去放空？还是想要去看古迹？还是想要去一个你梦想的地方？我说，所以你不能问说什么地方好玩啊，什么地方都值得玩啊，是你要怎么玩，或是你怎么想，或者你是不是好玩的人？对，其实这也很重要啊，好不好玩其实看个人。除了你刚才讲的话以外，我常常跟他们讲说，就是你说看你怎么玩，对不对？那你怎么看你自己？重点是很多人也看不清自己要什么，完全。所以我就会先跟他们举一个例，就是你知道我曾经遇过跟我一起出去玩的那个人然后他嫌弃那个地方，嫌弃的要死之后，对不对？然后我竟然当天晚上在他的脸书上面看到他写说这个地方如梦似幻，千年的什么古人的智慧，然后上面的历史东西还写错这样，然后配上那种就是比较艺术的那种照片这样。对。那你想一想，你在网络上面应该看到很多过这个东西。对。被他吸引去，可是他真实的心态是像我刚才讲，他早上真的嫌弃的要死，他也是怪上一个人，他说怎么跟网络写的不一样可是他自己又这样写，那这是不是一个恶性循环？完全是标准恶性循环。我真的，我刚才讲上一个人是什么意思？他就是上一个人也跟他说很美啊，如梦似幻啊，所以他来了嘛。他看到现场，他怪吧？可他的文章也是如梦似幻了。对，那是不是冤冤相报？我常常跟我的朋友讲说，如果我当总统，我就2件事情。对不起啊，女孩子。第一个，我就立法禁止女生开车。一定有讲过。对不起，我真的超贱。我每次看，我就是看他们干，你到底在前面找什么？前面是有保障。这句话不会伤到我，没关系，因为我不开车。我常常开车就是，我怎么那这样哇干女的，果然就是这种感觉。对，我都会叫我的副驾说，这一定是女的。你回头看一下是不是？可是我也会这样子啦。可是我必须要说，我看过一个报道，就是他说女生开车，小孩是比较安心的，科学报道。确实是啊，就是小孩比较安全还是安心？安心。我忘记他是什么测量基准，就是小孩会比较安定感比较足。对，这是科学。这个目前还进不到那个境界，我们完全是偏见。但是第一个是就禁止女生开车，第二件事情就是把所有的部落客关起来。很好啊。不能及时更新的全部都关掉，不能及时更新的全部关掉。对啊，资讯都有错误这样子。因为我们的工作原因常常会这种东西没办法资讯对称的话，常常会造成我们工作的困扰。对，所以第一个你要问你自己，你想要看什么？那你怎么问自己？我跟你们说，你们是不是常常在脸书上面看到很多人在某个山顶上面青春洋溢往下拍，就是拿自拍棒，然后比耶这样子。挺美的，不错了，就挺美的这样子。然后下面就回应说什么好好哦，在哪啊？真羡慕你，巴拉巴拉巴拉，就那一系列的东西。可是当你真的跟随他的脚步去到那个地方的时候，你可能坐了各种交通工具，对飞机啊、火车啊、船啊，干嘛各种交通工具，千辛万苦到了那个地方之后，真的常常有一个窘境，就是当然那个是绝景嘛，就很漂亮。比如说，这叫打卡点。因为既上一个人有在这边，我一定也要打一次。就很漂亮嘛，就是对，然后很漂亮 ，OK 啊，那我给你再漂亮，我完美照，我给你拍20分钟，给你拍30分钟，定点拍30分钟够久了，很久，30分钟很久，定点好，一拍完之后，你问一下你自己，你是不是常常左顾右盼，然后心里发不出那个声音，但是我帮你发，就是干到那年啊，就这样吗？我必须得然后呢？耍嘞。它没有一个附加价值啊，对啊，就是比如说台湾人最爱的就是台湾人晚上看到2个灯亮，就说那个是夜市嘛，就是他永远看到2个灯夜市，我要去那里。那他没有那种市集，我们最爱逛，因为我们台湾的都市很集中，所以随便走2步就有市集，所以市集是最吸引台湾人。那第一个，你那边没有附加的市集；第二个，它可能餐厅也少又贵，
你除了拍那个景那30分钟之外，如果那个是你的人生的志向，或者是你一生一定要追求的东西，那我无话可说。但是如果你是一辈子只能去那边一次，千载难逢，你想要好好玩那个国家，也许它只是其中一个目的嘛。对，那你花很多时间在转车拍到那个景色之后，它就丢安那年，那你只能告诉人家说那里很美。那如果去到一个更有价值的地方，不是应该说更热闹的地方，你可能说我拍到那个还不错的教堂，虽然没那么壮观，旁边那个假日市集很棒，好多东西。我跟你讲，你所有的话题会围绕在那个假日市集，因为它才有很多东西让你去讲，你的回忆会建立在那里，哪怕你被偷了包，你懂我的意思吗？被偷包是很大的回忆，对吧？所以大家看到是一个假象嘛，那有人出去这种情况更明显。假设你有跟那个可能他不是那么有趣的朋友一起旅游过，对不对？对，那你跟他一起旅游的时候，在某些场合，比如说是 party 的，然后他可能不是喝酒的那种人，或者是你是会加入那个社交积极聊天的那种。假设你现在站在第三者旁边看，就比如说我自己玩得很开心，然后他可能是一个就站在那边晾在那边的一个人，那你想想这种人，你曾经跟他旅游，看过他是怎样的旅游态度，对不对？对。那他今天他自己出去，那你因为你认识他，所以你明白他那个照片可能要呈现的是什么样子。可是其他人可能跟他不熟，或许没有跟他旅游过。那你看到他也在一个 party 的场合，然后可能旁边有1-2个外国人跟他连贴脸拍几张照片，然后可能会有人觉得他好像玩得很爽。可是因为你明白他的性格，对不对？你肯定不会觉得他玩得很爽。你有明白我的意思吗？所以我说更多的假象就是在这里。他可能到了目的地，他一定要呈现一个最好的状态。也许他心里真的很开心，也许是他觉得输人不输阵。既然都已经出来旅游，别人又没看到这里，他拍了一张很好看的照片。然后另外一个就是我不会去准备什么周游券啊，什么有那种联票干嘛的，我没有觉得那个东西不好。我觉得那个东西如果你做功课好好去，我也会爬背包客栈的那种文。对，你做功课 OK， 但是我是觉得说你不要为了那个东西去改变你的行程，那真的超级无敌可惜。你说为了那个配合他，然后去改变自己的行程。对，改变自己的行程。那我自己是不喜欢花很多时间在那里。可是也许他是买了那个券再来规划行程啊。你认为这样子你不会比较被绑手绑脚？绝对会吧。如果你今天地图摊开说你当然都可以去，那你是不是可以规划的是更多的？那你肯定是相对被绑的，对吧？是没错啦。对啊，但也许被绑也不是那么痛苦，因为你还是可以去很多地方。对，有些人说省钱你不如赚更多钱，有这种话，对不对？省钱你不如想办法赚更多钱。对，那我的想法就是用在旅游上面说，你省钱你不如想怎样把你的钱花得值得。我所谓的值得是我自己是这样，就是我买什么东西，我要去什么活动，我要去哪个地方，我要确定那个地方会带给我最大的快乐，就是我所谓的快乐就是最大的体验，因为出国不是就要体验新的东西。对，所以那个地方如果要花比较多的钱，但是它相对得到的快乐是绝无仅有的，我什么都不会想，我会去。对，那我花时间做功课都是做功课在这种东西，哪个地方比较特别？所以有时候什么部落客写一些很深入的文章，什么小店 CP 值高，那个我没有说不好，我觉得那个东西大家互相分享嘛，对。但是我比较想要看到说，你到那边你最想做的事情是什么？我的意思是什么？比如说你到阿姆斯特丹，你去红灯区，那大家都知道红灯区在哪里，对不对？对。那我到阿姆斯特丹，我的目的就是真的走到红灯区，推开那个橱窗，走进去跟那些女人打一炮。这是我目的。它可能不是一个只有你才能做到的事情，但是只有你有胆子做到。比如说啦，而且是你完成，真的去尝试，你解锁了，对，你不是说真的去尝试，对你不是说你在换车换来换去，骑个脚踏车，然后阿姆斯特丹，然后找到一个什么小径，你在里面可以呼到马干嘛？你到处都可以呼，你多花一点钱，你到处都可以呼。你不用去找那个特别便宜的店嘛，你花一点时间去。所以你现在是鼓励大家去荷兰的话，走进横灯区找个妓女尬一炮吗？我鼓励自己，我鼓励大家在花时间找一个比较便宜的店可以呼大麻，替代的动作是我鼓励你多花一点时间在一个比较贵的大麻店，心理建设你自己，提起勇气去里面跟他打一炮。你听得懂我的意思吗？我的想法是这样子。就是赶快跟自己讲，对你呼多一点了，其实这间比较贵，但你呼多一点，然后。那我们这一集听众会不会只限于男生啊？不然女生去哪里找红灯区？那个可以延伸嘛？好，不能找鸭嘛？对啊。好，
这是我自己的旅游观念。所以明天开始，大家开始网络找起来，荷兰哪里有鸭店，然后我们去打一炮。女生，这又扯到另外一个话题，女生找男生跟男生找女生有差的。当然有差，技术层面很多，我有时候技术层面、法律层面各方面都太不公平了。法律层面都太不公平了。红灯区，然后他设定一个红灯区在这边，男生进去找妓女，其实大家就是都心知肚明，看进去都知道。可是你说要有光明正大鸭店才在那边的地方，真的是少之又少，这个很不公平啊。少之又少，不多，真的不多。你不要跟我讲说，台北也有鸭店，请问一下，谁可以跟你讲得出来？如果比例啊，我知道，我明白的意思，就是比例上当然不能，比例上面还有道德上面各方面，不公平。可是相对来讲，如果只是你不在乎说我站柜鸭店，寻求这个荣耀之外，你要找男生插你，跟我们要找女生插他，难度是有差的。女生容易找啊。对啊。好啦，那我平衡一点。所以你说干红灯区干 ，OK， 我比较平衡一点。你有另外一种方式可以开心的，我们要花钱的，靠。对。有啦，你有安慰到我。好，继续。其实你意思应该就是要说，你到了一个地方去，不要只是好像就是拍拍照而已，是这样子吗？其实没有，我觉得拍照不是不好，我觉得拍照我也会拍啊，但是我现在拍的比较少。就因为我看景点，我是真的比较无感。我比较在乎的是跟人家互动。我常常跟人家讲说，我每次忘不了的事情就是我在捷克的时候买那个肉桂卷，然后我被有点半恐吓，因为他给我坐地起价，然后有人围上来，那个东西我一辈子都忘不了，就一瞬间的事情。或者假设是我跟他讨价还价干嘛，我在西班牙的时候，那个斗牛，我在买那个票的时候，他说已经快结束，我说多少钱我都要进去看，因为我刚好遇到。对，我觉得这种东西是我一辈子忘不了的东西。或者比方到美国，你不要只是去美国纽约走一走，你没事去看一场 NBA 啊，花个钱，或者是百老汇干嘛的之类的，类似这样子。这太容易达成。我的意思就是说，其实它并不一定是非主流啦。因为 NBA 其实大家也反正去那边可能一定会做，也许不一定要非主流，但主流的东西你先达成吧，而且因为那个是值得的，你去达成那没有问题。有些人说啊，名店都没什么好吃，名店它怎么可能那么难吃？你懂我意思吗？名店它怎么可能那么难吃？它是名店靠北，所以如果只是在那边要踩点，你踩名店，我觉得 OK， 我也会踩啊，我也会花时间排队啊，就是去踩这个名店。就是那些网络上面大家去了就疯狂打卡流传的点，你也可以去看看，可是你可以花更多时间自己走到其他地方里面去看看，不要只是把网络上面找得到的资讯去晃一回而已。我觉得应该这么说，就是你要去达成一个他必做的事，有些必做就必做，我也会去必做，因为你没去，你怎么跟人家聊这些东西？你必做啊，名店你找一找，我觉得 OK 啊，你能概括性的体验当地的一个口味，比如说，对，就是大家喜欢的味道，那 OK， 你不用去特别说那一家更好吃，更怎样，你已经踩到线了，你有时间你是追求美食，那你去追求没有问题。那如果没时间，你只是要体验更多事情的话，这种事情点到为止 OK。另外一个就是做一些舒服的事，你像我喜欢定点，我现在喜欢在大城市，那你在大城市你定点玩2天内把那些必走景点搞定，2天后之后做一些日常的事情，新的开发，日常的那些事情，就是踹咖啡店啊，走在你旅馆旁边的咖啡店，下去酒吧跟老外哈拉一下，跟他打2拳也好，或干嘛的，就是踹这些事情，这是非常小的事情，对很多人来讲，这根本就是日常。所以我现在讲，有些人觉得这很正常啊，这很正常啊，没有什么。可是对更多的人来讲的话，它不存在你的旅游当中，所以不是说你要去体验什么不一样的东西，就是你可以去做一个大家都看一看的远观没有亵玩的事情。比如听说的事情，你也去试试看。不一定是深色的事情，对，我懂，就听说好像有这样。比如说高空弹跳，那边限定，比如说啦，你就放着胆子去做一次，比如说是这样。另外一个就是我跟你分享一个东西，就是新婚夫妻他们选择一些旅游地的时候，他们会有一个，我不能讲说是犯错啦，就是他们会选择比较强盛的那些国家去。什么叫强盛？就比较有名的啦，也不一定欧洲嘛，反正你知道强盛国家它相对的观光它的形象会比较强吧，就是强则强，对不对？对，所以他们有时候被这些东西吸走之后，他们往这些观光特别兴盛的这些大国去走的时候，相对他们经济也是特别好嘛。那经济好的国家代表什么东西？代表它的东西很贵啊。对，
对不对？然后相对物价高，对，物价高。那要去之前，有时候假设我去过，他们问我说，哎，那边好不好玩？然后有没有什么要尝试的？那我把我的经验分享给他们嘛。那他们回答说，哎，那你去那个好不好玩啊？我跟你介绍那个，我怕自己介绍人落赛啊。对。然后他们都说我没去，我没吃。我说为什么？他们说好贵哦。假设你是要去一个，比如说梦想中的那些欧洲国家那种，你知道那种欧式的风情，然后小桥流水，或者是很美的一些教堂，什么在塞纳河畔喝咖啡，左岸喝咖啡，对，你们就蜜月，你一定要花很多钱，对不对？那你的预算是有限的，每个人情况不一样嘛。你预算有限，那你既然你要我推荐给你这些地方，那你去到那边你没尝试，我觉得就真的很可惜。那假设你的目标就是要欧式风情，类似这样的东西，那还有很多欧洲，不要说欧洲国家，还有很多其他国家，它的替代性很强的，是消费物价相对低的，它可以替代这些地方。那你去到那边的时候，它的物价没那么高，你的钱是不是放大？我懂你的意思。对，那你们两个假设又是吃货，那你们两个的乐趣就是分享吃东西的喜悦干嘛的？那你钱变大之后，你是不是更可以体验这些东西？所以我很多朋友都一直跟我讲说，我要去哪个国家，那些国家就是我心目中那些物价特别高的地方，应该这么说。然后去到那边之后，你不要说你有准备预算什么，由于他的基本起薪比你高很多的，他薪水比你高很多，那些东西价钱在他们那边是很正常的。可是你到现场之后，你有时候你说你已经 ready 的那种物价，其实你看到现场之后，你还是会丢啦。所以把你自己要的东西列出来嘛，不是只有那些强盛的比如西欧大国才能看到你梦想中的欧洲。比如说啦，那你明明就是没有穷游的打算，可是你到那现场之后，你可能就必须被逼的得穷游了。那你们两个这样子会快乐吗？所以我就觉得你在选行程的时候，这也是一个盲点，这样子。我懂，就是你的意思是说，假设他今天其实他的主要目的，他希望是可以体验欧洲风情，但并不是一个所谓指标性的目的地。比方说，他并不是一定要去看巴黎铁塔，那你就非得飞法国了嘛。但是假设你只是想要体验所谓的欧洲风情，其实还有其他消费比较低的地方，你是可以去考虑，比方什么波罗的海三小国之类的那种物价比较低，一样可以体验到欧洲风情，但是相对的他们的物价也比较低，所以你的预算到那边去，你可以玩的比较充分。你刚才讲的很好，就是你没有指标性的要破那个关，就是你一定要踩那个铁塔干嘛的。那你真的想要欧式风景，也许它没有那些强盛的欧洲国家来的那么漂亮就是因为他们或是那么有名那么漂亮，因为它会有名或者漂亮，就是它有一定它的。反正它有一定它的美观嘛。对。那可是如果你只是要感受一下那种风情，其实欧洲大陆很大，或者是美洲大陆也很大，或者是南美洲，或者是各地方都很大。那其实很多地方它都有替代效应。这个不是要你去钻什么，就是好像我一直不想要被人家套到那种什么，好像我明明就说不要去扯那种什么秘境旅游什么的，然后现在变过来，我觉得不是那个不一样的，不一样的意思不一样，对，它出发点是不一样的，对，思路也不同。这个是蛮好的建议，我觉得。我讲一下，因为之前前年吧，我跟朋友约去澳门玩，那其实我们只是为了转机要回台湾，想说中间就停留个地方，顺便待一下。结果感觉就是澳门嘛，就没想到我们都不算是经济太差的人结果到了当地去点一份卤味要700-800块钱，类似这样的，我们傻眼了，就真的是傻眼。天哪，这个不是消费不起，可是这个钱真的下不了手啊。对啊，因为它没有相对价值啊，它没有是必吃干嘛？必吃就算了，你要眼睛都不眨了，哪怕点就点下去。可是那个只要填饱肚子，他妈700-800。然后我想问你一个，你对穷游这件事情，我每次在电视上看到那种什么省钱小秘方，什么达人卡刷一根，我如果道德层面讲说我没有什么不好，但是我心理层面讲说干你去假。所以我觉得我也曾经穷游过，你知道我那时候第一次穷游的时候，我就在欧洲1个半到2个月吧。第一次自助旅行，然后去远的地方，本来就没带很多钱，但是有带卡，其实也不是说会饿死那种程度，但是就觉得说可能回去这些钱还是要还或者什么。然后我就吃那个$1 meal，就是1块钱的汉堡，麦当劳，然后我每天都吃2个3个这样，很便宜整趟下来我当然有体验到东西但是我觉得在吃这一方面的体验是我后来又重新去了这些国家，把那些我应该吃的要吃全部吃回来吗？那每个人有每个阶段不一样的那种状态。那我现在如果再让我现在比较成熟了，我再想一次，就我应该把当时候的那个我要换国家这个想法，就是浓缩一点，就10个变5个这样子。
然后5个定点给他玩熟一点。对，也不要说玩熟也好，或者是你的预算相对高，时间拉短一点嘛，然后你有一些钱去体验更多的事情，像我前面讲的那样。所以我真的认为，你如果真的省那个对你来讲是真的非常非常重要，我完全没有话说啦。就是有些人说你钱比较多什么，我们先撇除这个问题。但是你真的花很多时间，比如说有可能也跟你的旅伴吵架，就是你为了要省一个简单的事情，搞得非常非常的复杂。这可能也是真一点。我觉得真的超级不值得。但是穷游有穷游的刺激度，因为有些穷的地方代表你的东西会破烂嘛。对，可能相对破烂，就是比如说你去青年旅馆住12个人分的，我也住过，我也住过那个一晚上4楼的那个，好像比你阿嬷家还旧那种。那个它也是一种像我现在就是一种体验啊，是一种体验。对，所以你说穷游，你比如说你去睡沙发客啊，你可能被杀，也许你被强奸，也许你被强奸，然后你很爽，相对程度的风险。对啊，如果一切都是平平安安，它也许变成一种回忆。所以穷游也有穷游的乐趣在，但是我现在已经有年纪了，我不愿意让自己过得那么痛苦啊。对，你知道男生的那个 hostel 有多臭吗？他们晚上 party， 你有时候你真的撑不住，你没办法像他们那样晚先回来。他们晚上回来超级无敌吵，超级臭。汗味、酒味、烟味，对啊，一大堆小味。现在有年纪了，也没办法像跟他们哈拉干嘛的，就觉得很烦。然后现在没有住那个2个人，然后4个人也还 OK。那2个人的那种饭店不是 hostel，不是青年旅馆，我现在尽量没看没。所以你说我觉得穷游，现在有些年轻人可能他为了完成梦想，他存了一笔钱，他会觉得我在讲那些，你知道，那你就尽量在你的穷游的过程中找到我之前讲的那些乐趣，这样子。但是真的不要逼死自己，不要逼死自己。我觉得旅游的心态或是形态会随着年纪不一样。你要我现在这样子去花，我宁可等存够钱我再出去了。前阵子其实有一个旅游部落客还是什么的。本来要安排一个就是对谈，我朋友就问我说：“你想要跟他对谈什么？”因为我知道旅游部客他们卖什么药嘛，我就跟他说：“拜托不要在我的节目里面就讲说你到那边，然后第一个省钱的这些东西，因为它有很多的秘招，因为这不是我的走向。第二个，你不要介绍一些你认为的秘境，然后说这个比那个什么主流景点又更好，那个你们出去玩那什么秘境，他妈走超远，干他妈吃那个，然后明明就不好吃，然后你又说什么干得很好吃。可是你要知道一件事情，这些秘境不一定真的是秘境啊，它可能只是部落客他不小心经过，然后写下来，然后他自己觉得好棒棒哦，然后写上去，然后其他人就觉得说，干这个地方一定要去试看，那个谁有写，一定要去。开节看好节啊，有些人就开节看好节啊。你早餐明明就附早餐，你不吃，然后你就跑到外面说隔壁有一家什么英式早餐特别好，真的都英式早餐干，英式早餐真他妈好吃吗？干，你们骗我没住过英国。我当然希望他转述的比较客气一点。我说我希望他来的时候，就像我之前讲的，就是阿姆斯特丹红灯区推开橱窗柜这件事情这样。你有没有到当地踹了一件大家都听说过，然后你真的去试试看怎么样的事情，然后那个也是你完成你觉得认为你的挑战，可大可小无所谓。然后跟我们分享这些东西这样子，然后他就没来了。是不是？可是我觉得要做到这些事情，其实我觉得有一些前提啦，一些语言真的是比较不能沟通的，他当然是会担心啦，他可能真的没有办法做到像你这样。当然也是有一些很勇敢的人，他是我没有一定要内心真的就是很勇敢啊，就是我即使语言不通。我就是有办法，对这样子玩的也是有，对，所以也不要觉得自己语言不好，然后你就觉得说好像什么都不敢去尝试，了不起就比手画脚而已嘛，没什么的，没有人认识你。对啊，丢脸也是丢在那里而已啊，回来就是你的回忆了。对。然后我觉得自己出去真的超无聊。你说自己一个人出国去玩，自己一个人出去，你真的不会旅游到一半，然后你就是干你早上找到自己，然后。你超越自我，就是你悟到了什么，然后回去，然后海阔天空。你每天要干嘛？你每天担心我等一下要干嘛？你可能全部做好功课，但是都会有变数嘛。然后住的地方，然后我的交通工具，自己都要计划，没有人会帮你分担这些事情。对，其实那个心情应该是有点忙的。我觉得我蛮能理解的，因为我真的自助旅游不多，可是我其实去泰国算是爱情的量，但是那是动力。我去那边真的也没有每天约会，没有每天见面就1个小时，其他时间都是我自己一个人。所以1个小时而已，他撑1个小时而已。不几个就是短几个小时，可能看他表演结束，
我自己回家，所以我大部分时间其实我刚才有开黄腔的意思。哦，我懂，但是一个小怎么可以一见面就做？跳过。然后呢？然后我大概有一次去，我那次计划2个礼拜，我就想说我要自己去开发，因为我懂了，我大部分时间就是我一个人，我想说我要好好享受一个人的旅程，那只是那边有个人可以照应而已。可是其实我每天睡醒，我真的想那我下一步要干嘛？然后我今天计划好了，明天睡醒的时候，我真的要去吗？然后我就很多时间，其实我花在内心的交战里面。我去不去，就大概到了第8天吧，我一个人刚好去逛百货公司，然后我站在那个曼谷的天桥上面，我突然觉得说，我好无聊，我到底来干嘛的？但是你这样讲，我觉得，因为我后来也在想，是不是我自己的问题，我自己的行动力不够啊，还是说，或者是你常去，你已经失去那个，比如说你有些人去很远，他可能一辈子要来，他不可以浪费任何时间，所以他提起了勇气，把那个惰性消灭，赶快出去这样子。或许，可是你常去啊。但很多地方我没去啊，我即使常去还是就那几个点。但是我很想，就像你刚开始问我的，我的确是很想多去开发一些别的地方啊，即使只是城市也很多点嘛。我就是没有那个动力可以这样子去跑，因为我自己一个人。我们讲3人成虎嘛，尤其是男生3个人，不要说3个人，男生比较好玩吧。你一个人你去夜店，你可能我不知道，我不会一个人去啊，我不知道有些人会一个人去，2个人都会这样子，惊啦，不要说不用到3个人，2个人就会惊啦，然后进去之后，然后坐在那边说惊啦，你去跟那个谁讲话，你去跟那个对面那种，你整个晚上即使都没踏出第一步，跟谁讲话，你也开心，就是一直对，就是说 Licky， 然后在那边 Licky 啊，不，等嘞，挖起来，然后就一直玩他。对啊，就意淫别人嘛，然后2个人也开心。可是你说你一个人，我不知道有没有观众经验，就是一个人到那种很乡村的那个酒吧，很乡村那种，可是那个城市的大酒吧，然后他们没有看到亚洲人，你走进去，你真的认为你不会害怕吗？一定会害怕，会害怕。但是我讲过来，这题外话，你会害怕，但如果你不害怕，你会有很多优势，因为就你他妈一个东方人，人家可能也会想踹你。你懂我的意思吧？怎样就是，如果想把老外的人，你可以善用这一点，但是题外话，一般一开始进去都会害怕，对，你就失去这个体验的乐趣啊。那第二个，可能你预算有限嘛，那你如果网络查很多东西，你要体验这个，比如说最常体验什么食物，对不对？对，吃看这个，吃看那个。你3个人去，你3个人分，一个人买一个，你可以吃3种。对，你一个人去，你能吃到3种吗？这也不行。再讲一个旅游最常中，以前没有自拍棒哦。你在欧洲，你要拍照，对，你要把相机给别人，他就给你摆，谢谢你。好，对，拍照，每次都看到很多自己出去玩的人，以前没有自拍棒了，拍一个头啦，你后面比如说新天鹅堡你拍干都每天都一个头，你到底要拍天鹅堡还是拍对啊，你手那么短，你是要拍什么？我常常跟朋友讲说，你们可以不要再拍这种照，你要拍这种照，你回家自拍就好，你可以把景拉大一点，你头小一点嘛。现在有自拍棒 OK 嘛？可是有些人还是喜欢把头拉得很大，以前没自拍棒，你怎么拍都是头很大。对，那你的照片里面又没有出现你，你没有一个记录的效果嘛？怎样都不对你光拍景自己不在里面，然后你把自己塞进去了，那个景又不见了，头又很小对啊，对啊，所以是不是别人帮你拍取好角度，好好拍是更好的行为？我现在只是信手拈来，随便讲一讲，我随便讲一讲，我都想不到这个旅游的好处。你说一个人旅游的好处？对啊，也许有艳遇，可是我是觉得艳遇不需要一个人，2个人、3个人你也可以艳啊，那你叫他们滚回饭店就好了。这个问题有个问题，男生跟女生大不同。你女生2个姐妹花出去玩，如果你其中一个有了艳遇了，那到底是我要跟男生走，还是我把男人带回家？那另外一个怎么办？安排好住宿嘛，不是也不能这样讲，那就牵扯到2个的长相问题啊。他长得比较丑，比较抱歉，那个就是注定去睡大厅。你自己跟别人出去，你自己要住。如果2个差不多的，也许那个男生他也会想说他的好兄弟，比如说就一人吃一个这样子。但是我必须要讲一个东西讲到我刚才讲的那个夜店，其实如果你去比较偏门一点的欧美国家，对不对？你真的不需要担心这件事情，他们2个都会要的啊。你是说一个就算一个很丑，一个很漂亮？他2个，我们亚洲人去一些偏门的国家，我们就自动散发80分以上的异国情调。OK， 这个理论我可以，这个是这个讲法我可以懂。下次我来试试看。如果有兴趣的话，真的可以多帮我留言，有动力我可以
就分享一些老外看我们的想法，或者是你要怎么看老外才比较正确。这个金毛可以提供非常多的意见，而且都是非常有不敢当，但是我觉得是有用的，因为太多人在 PTT 上面就是什么人生胜利组什么的，那些胜利的人他就是掌握到一些心法而已，真的没有什么。而且你不要觉得是高矮胖瘦的问题，如果有兴趣的话，留言分享订阅，留言分享加订阅，5星给他刷一排。所以如果你跟人家出去的话，就是比如说你是多人旅游的话，你对旅伴是怎么样的标准？多人旅游。对，就是你找1-2个人啦，就是不是一群人。我的标准就是看今天这个地方谁熟。如果2个都很熟，其实很容易吵架。2个很熟很容易吵架。2个人对这个地方都熟，除非你们2个原本就已经充分沟通过。我觉得怎么样？可是通常2个都熟的人，他不会充分过，他绝对不会事前就先充分沟通，因为都有自信哦。对，都有自信，但是到了当地意见一定会分歧，因为2个人都各持己见，2个人都主观。对，甚至出发前2个人会很乐意去讨论我们2个要去哪里，但是你只要是2个都熟的人，2个都觉得没关系，我们去了再说，去了一定都是问题。但是这是女生啦，我不知道男生。女生出去玩最多的问题就是一个说随便，然后一个排好了，另外一个随便又出来又有意见了，这个一定是大多数的问题。这很欢啊，非常的欢。我第一次跟朋友算是2个人自助旅行，去比较远，然后去比较久。第2个国家就打架了。2个人打架呀？就是那种推打啦，不是殴打，就真的被送了，是这样子吗？就当下，可是我们后来我们还是好朋友，现在都还是好朋友。就当下对那个旅游有一点意见，然后口角这样子。Oh my god！ 所以你们男生的状况也是会有的啊？没有，我跟你讲，你刚才讲的都会有，但是我自己啦，我一直以为是女生心猿。没有，那个就是人的问题啊，就是你一定要挑对人啊，一个人可能一个强一个弱吧，就是明显一点差别。自己印象中我最好的一次小团体的自助旅行，觉得那一次真的是很舒服。我们是3个，我跟一个情侣去了。我那时候前置作业就是说，一人规划一种东西。对，你是 night tour 的，就是你负责晚上的活动，然后你是饭店，你是交通，然后下一个前提就是不准靠北。对，就是谁找的不准靠北。但是要遵守也是另外一件事情啊。但是前面可以先讲好这件事情，一人负担一个你要担的东西，你要担的事情，可能你那个真的安排不好，但是你的旅游就一个环节出问题嘛，不会是整个环节出问题吧？对，你被怪罪可能也会少一点，就是你玩得很开心，可是你那部分可能有点掉链了，但是那个严重程度不会很大，因为这个只是可能途中突然发现的状况，不会是意见分歧的问题，因为意见分歧是最大的问题。然后我有遇过那种朋友啊，就是他跟我说，我会不想聊天就问他说，那你最想去哪个国家？他跟我说西班牙。然后我就问他说为什么？他就说因为我觉得这名字很特别。这个跳过好不好？我不想聊这种智障好不好？智障就敢在店跟他小。对啊，所以你懂吗？他就说，因为我觉得他的名字很特别，所以你对这国家是完全没有任何认知，没有完全任何的一点设计。比方说，我可能想蔡依林，他是开玩笑的吧？他是认真的，不是说像马德里。比方蔡依林的歌曲有马德里广场，你很想去，我都还可以理解，你知道吗？他跟我说，因为他名字很特别。他还是你的朋友吗？总之就是我听过类似这种单，而且还不少，真的不少。然后我有遇过很多人，他出国去，他说我什么事都不想做，我就是来放空的。但我觉得 OK， 你什么时候不想做？有时候你出国一起去，我说那我们去做个按摩好不好？就很累。他说我不要，我来放空的。那我们可以去哪里走一走吗？不算啊，就这种我去泰国，我也想说做个脚底按摩啊，我走了也不能按摩一下吗？对啊，然后我就那我们去哪里怎样？不要，我来放空的。我说那你放空，你要不要在家待着就好了？你真的不能找点事情做吗？其实我不一定要去按摩，我只是觉得我好无聊，就一直待在饭店里面，我到底要干嘛？那我为什么要花钱来这边啊？而且我还跟着你出来玩，你懂吗？然后到那边去，有的人就是什么事好啊，随便你要去哪里都可以。说那你想去哪里？我不知道你带路。我觉得旅伴这个真的是太重要了，旅伴超级无敌重要，太重要了。我跟你分享一个东西，就是放空这一件事情。我以前看节目或者听人家转述，好像都是听说老外会到国外抓一本书在饭店里面游泳池，然后1个礼拜2个礼拜。对，你以前常去 Pattaya， 你可能看到很多老外是这样。像我自己有时候假设说
他可能常来，或者是他玩腻了，所以他到了另外一个地方真的是享受太阳，因为他们的欧洲有些地方没有太阳，然后后来我实际跟老外的家庭出去，我才发现，干他们真的是那样子，就出去放空。我去了一个地方，我跟他们去那个地方，我去过好几十次，然后我去到那边的时候，想说我也没什么好玩的，要放空大家来啊，在游泳池边上真的看书那样子放空，干了放第3天了。我不知道是台湾人的基因还是我就是开始撸那个旅游网站，就是有哪一些，虽然我去了10几次，可是有一些东西还是不可能那么深入嘛，10几次又怎么样这样子。我现在讲的前提是我是跟一个老外的家庭的意思有爸妈那个年纪的人，对，我不是说全部都年轻人，就是我们现在是以一个家庭为单位的话，真的跟我以前听到的那样子，那些老外他就想要住在那边，对，喝一喝，然后在酒吧聊一聊。对，他可能下午觉得很热，他就不出去。然后比如说他们来亚洲，或他可能就尝尝当地的水果食物，他也不会特别说我去找很多很特别的食物。他路过，他看到他尝了，不会像亚洲人就是整本 A4 就印到满，好像破关。我每次常常跟朋友讲说，干你不要每次出国都在破关，好不好？就今天破这一关，然后明天又要破关。我承认我已经历过这个事情，我们之前就提过了嘛。你要破关，你破重要景点，那我没意见。但是你要全破的话，你压力太大了。当然，对，你要全破的话，你压力太大，你就不需要做到这样。然后，可是真的，你跟老外出去的时候，他们那个态度会让你为他紧张你就说，干你们时间都快结束了，已经快回国了，怎么什么事都没做？对，你要不要去看一看那个很重要他们觉得不重要。他说金毛你真的想去的话，那 OK 啊，走啊这样子。然后看你到现场之后又很紧张，他们感觉就是这样，到底好不好玩？他们觉得惊鸿一瞥，对啊，就是他们就只想要，好像不太感兴趣，这很受挫。可是我必须要讲，我也听过另外一种家庭，就是比如说美国人历史真的不长，美国人就外星人帮忙，我自己只相信是这样，突然变很强。好，那很多老美他的历史的概念比较小，他们到欧洲国家或者是其他有古文明的国家，他很爱听，而且你知道美国人他们主见性很强，他们都会很主动发问，对不对？然后会问很多问题，就是会问当地的那些，比如说导游啊，干嘛很多的问题。这一点就是另外一种家庭。这种家庭我是还没经历，但是我常常看到在旅游的时候看到一些导游嘛，他被那些老外团围住，然后狂问问题，就真的求知欲很强，真的很想多了解。他们就他们喜欢，所以他们对那些比如说中东那些艺术品，那些闪闪发光手工艺，他们也很喜欢。所以我看到的只是某一种形态的，可能是我去的那个国家比较 chill， 就是比较放松的那种国家，不一样的国家，不一样的家庭。结尾就是跟大家讲说，不要认为别人的照片里面那个天就是最蓝的天，不要再跟我转说那个天有多蓝，台湾也有那种蓝天。不要认为他走过的那个石桥是最美的那个石桥，他看的那个河是最美的那个河，绝对不是。不要认为外国的东西，他踩在那里，你没去过，圆是圆，但是就它不会是最圆的。最圆的那个东西是你认为最圆的东西就是最圆的东西，它不用是很特别，但是你认为那是最屌的就是最屌的。OK， 干44分钟。好。靠北，对啊，怎么剪呢？望你千诚5星评分、留言、订阅、分享，明天也请好好做。